联合大道项目起点位于连州镇省道 S272交安江路路口，由北向南跨越罗州河，下穿广佛江珠高速公路及西部沿海高速公路后，跨越天生河，到达与湘海北路相交路口终点。其道路等级为城市主干道，设计速度为每小时40公里，全长约18.7公里。如果这个项目进城之后啊，我们这个临西并区到六乡并区啊，只有7、8公里的一个距离啊，这个缩短了将近20公里左右啊。到我们未来到珠海大道到高铁站这块呢，就是一个直线的一个项目啊，非常方便。由于项目沿线多处受用地影响，近期按双向2车道进行建设，待解决用地问题后，再按双向4车道扩建提升。未来还将增设高铁站配套市政设施，建设市政道路往南，与珠海大道相接。因为这个项目呢，与我们铁路相关，我们局啊，牵头区里面有关部门积极和省市进行争取对接这个积极协调，我们争取和我们铸造高铁同步进行征拆，同步进行建设，我们争取与铸造高铁一并进行通车使用，这个大概呢，这个项目我们计划是4年左右把它建成。据悉，联合大道建成后将成为我区交通网8纵8横南北方向的一条重要交通干线。目前，联合大道项目已获批立项，下一步将加快通航论证、水土保持、风评等专题研究，确定设计方案以及项目各项审批等前期工作，并积极推进土地报批和征收等工作。大榕树下，小朋友们跟着白蕉客家竹板山歌传承人吴志能学唱竹板山歌，一拍一板，可谓有板有眼。在虾山大院，当地村民制作的艾饼、咸茶等各种客家美食，与现场的家长和孩子们分享，大家边吃边看，其乐融融。还有各种充满趣味性的亲子游戏，充分激发了孩子们的自身潜能，现场掌声、欢笑声不断。随后，大家走进虾山村史馆，深入了解农耕文化，聆听客家人文故事。活动中，小朋友们还在莲花池塘边开展彩绘比赛，脑洞大开，画下自己对客家文化的认知和理解。最后，在鱼塘栈道平台上，大家齐心协力，一起搭起了帐篷，感受沉浸式的露营体验。活动内容丰富多彩。今天的活动非常精彩，可以了解我们下山村的一个文化，客家文化。通过今天的活动，我们感受到在同一个城市存在多种的文化传承吧。然后我们作为现在的青年人，应该不止学习文化课，更应该关注自己的传统文化。据悉，本次活动由斗门区文化广电旅游体育局主办，旨在展示斗门客家文化的魅力，让市民了解客家文化，激发新生代对传统文化的热爱和追求。栏目以传承人为线索，通过味道调查员的实地探访，探寻斗门最地道的美味及其背后的故事。在前雾镇虎山金巢琵琶鸭第6代传承人黄仲儒选取肉质细嫩的白毛母鸭，根据祖传秘方进行烹制。刚出炉的琵琶鸭，果木与鸭肉混合的浓香扑鼻而来，鸭皮透着润泽鲜亮的油光，整个鸭身的造型恰似一把棕红色的琵琶。庄泥鱼传承人黄国富年近花甲，集传统手工编织和捕鱼技艺于一身，依旧娴熟地穿行于滩涂之上。厨师赖学良利用食材精心制作飘香泥鱼。泥鱼自身的鲜香，加上味道独特的秘制酱料，在高温热油的催化下，香气四溢。大赤坎荔枝木叉烧第4代传承人赵志文，留住百年老味道的同时，致力于将其推广。经过荔枝柴2小时的高温助力后，刚出炉的叉烧肉汁丰盈，焦香软嫩，琥珀色的表皮更是晶莹油亮，色香诱人。独具一格的地域文化，在长期的创造、继承和发扬过程中，逐渐成为斗门的宝贵财富。庄泥鱼于2011年被正式列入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，而虎山金巢琵琶鸭的制作技艺、传统明炉手法以及大赤坎明火叉烧烧排骨，则被列入珠海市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中。据了解，味道是中央电视台科教频道精心打造。